晴天方面，位在北部海面，天气依旧不稳定，局部地区出现短暂阵雨。台中东市区的日累积雨量，截至傍晚已经突破了80毫米。中部地区的水库这几天也都有进账。鲤鱼潭水库、德基水库的蓄水量都达到了70%以上。至于南部地区，13号之后也可望有一波显著的雨水进账。气象专家彭启明表示，嘉义、台南、高雄到屏东会是整个强风轴对准的地方，可能会有剧烈降雨。对流云系发展一路从南部扩及到中部地区，周日白天部分地区都有出现较大雨势，尤其山区水库进账不少。截至周日下午1点，中部的鲤鱼潭水库、德基水库蓄水量都已经达到70%以上。对比南部部分的水库，相较上周只有进账约4%左右。但是很快的新一波雨势就快要来了。民间气象粉专台湾台风论坛发文，随着古超台风持续北上，高压疲弱，热扰动开始往东移动，将带动整个低压带极强西南风轴开始北上逼近台湾，降雨热区将对准南部地区。嘉义、台南、高雄到屏东，因为整个是西南风的强风轴对准的地方，可能就会有些比较剧烈的降雨。气象专家彭启明表示，整个西南风强风轴的方向仍有变化，但对南部来看，降雨会相当显著。在低洼等敏感区域是容易致灾的天气形态。最重要的，这一波都伴随闪电雷击，听到闪电最好进到室内。13号、14号滞留风开始影响我们，这当中又以南部降雨是比较持续的，其他地方当然也会有一些短暂阵雨或雷雨的现象。到了15号，降雨有稍微趋缓的趋势，可是一直到16、17，预计又是另外一波降雨的高峰。预计要等到6月18号，锋面才会逐渐往北移，但后续仍有西南风影响，天气不稳定的状况还会持续一段时间。记者金山林新台报道。